动物检定校园活动开跑喽！你对动物的认识有多少？猫咪绝佳的平衡感要归功于猫咪身体的哪个部位呢？到底是 A 还是 B？ 小朋友请作答，答案是 B。恭喜，掌声鼓励一下！想跟他们一样成为动物达人吗？请锁定动物星球频道，动物检定等你来挑战。